来，大家好，我们今天来教大家怎么去矫正身体脊椎驼背的姿势。通常大部分的人是因为长时间的使用3C 产品，会造成身体往前往后往下的驼背。这时候我们要矫正这样的驼背姿势，我们要知道要把整个脊椎给拉直。这时候教大家一个最简单的姿势，最简单的动作。首先我们离墙面大概一个脚掌的宽的距离，然后把我们的手45度的往斜上方伸直。这时候我们做一个很简单手肘往身体的方向夹紧的动作，手肘往身体方向夹紧，这个动作记得在做的时候手腕手肘都要贴平的，所有的点都是贴平于墙面。有人做的时候手腕会往上翘，或者是手肘往上翘，这样子做都是不正确的方式。手要完全的贴平墙面，不可以翘起来。有些人在做的时候下巴会凸出去，或者是腰部会凸出去，这都是不正确的姿势。我们在做的时候记得把后脑勺还有胸椎还有腰椎三个地方完全的贴平于墙面，我们的所有的点都贴平于墙面。如果做起来觉得很轻松的话，我们可以试着做一点进阶版。进阶版我们第一个就是把脚跟完全的贴平于墙面，把我们的屁股膝盖腰部一样完全的贴在墙面上。这时候我们可以做一个往上画圆的动作，持续的这样子锻炼，一样一次做20下，一天做3趟，每天持续的这样子练习，就可以有效改善你的脊椎的驼背姿势，也可以改善你的肩颈酸痛。